爱国歌曲的比赛从3月7号开始，经过初选、复赛，到今天晚上才正式的产生了优胜的名次。19岁彰化籍的曾世珍小姐脱颖而出，拿到了总决赛的第一名。她是台北师专音乐科3年级的学生，字正腔圆，丹田浑厚。得到冠军之后，同时得到了新台币2000元的奖金，一台大同电冰箱。比赛的第二名是台北中山高女的刘丽明小姐，